就可以开始了吗？好的，谢谢。开始了。那我们一起来，各位点禅师、各位前贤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带读，那我们一起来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帐里亲收得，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射非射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不好意思，我调一下大小。穷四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，三生四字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至怀中解构一，神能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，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称物善知识，不因善棒起怨心，何表无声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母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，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，续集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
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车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之空，并亦然，还如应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肥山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会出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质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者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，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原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。不须怨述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尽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长坑。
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邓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贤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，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矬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，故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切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障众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疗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身碎骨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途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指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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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导读到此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各位理任，各位组长，大家晚安。感谢美美前贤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江老师，晚安，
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林感恩。爸爸晚安。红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了，小姨晚安哈，谢谢啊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感恩啊，晚安，拜拜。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热，各位护理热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明天见。红坛主晚安，晚安啊，林前线，沈前线的，感恩啊，感恩大家，感恩慈悲。